究竟是什么鸟？它好小，国家一级保育。一颗15000的镜头摔坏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lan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一个非常厉害的地方，叫做上海崇明东滩湿地。好，那在第一期视频的时候，有跟大家分享到，就是我们要听鸟类，然后去找鸟类，拍摄鸟类。但是我发现大家在视频后面会比较难听到鸟，因为听鸟